我这个人呢，一受凉就咳的时间比较长。嗯。我想问一下台长，是什么问题呢？什么问题啊？啊。老慢支。老慢支啊。啊。哦。这还不懂啊？你问什么有什么问的？这些东西。嗯。当你有这个毛病的之前，如果有灵性，那么这个毛病已经形成了。嗯。你自己现在多念经。哦。如果没有灵性，但是你这个病也要好好看的。嗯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哦，可能是一些闪灵也有关系哈。闪灵一定有关系的。还有台长，我家里头呢，过去我爷爷也咳嗽，我爸爸也咳嗽，我想可能。家里的一定有杀业的。哦，有这个问题啊。嗯。那就是多念经，多烧小房子，多放生哈。啊。